我知道他对唱歌是很有梦想，然后继续不是一直伸手没打我就说不要拍YouTube 影片《龙友死兔》情侣日常变成分手擂台，看两位主角演员刘书鸿和 YouTuber 郑英生在镜头前面骂骂号，各位粉粉请不要难过。虽然稳交快三年的他们脆了，但是脆的还算 peace 啦。为什么想把《龙友死兔》下架呢？我是不想让他就是在上面被流传哦，甚至被评论，因为我其实觉得感情是自己的事情，也不想要对下一个男朋友就是不公平，因为他会看到我的频道有很多我跟前男友的回忆，我觉得这样也是不对的事情。为什么想要分手呢？就不适合啦，个性不是很适合。分手的时候是谁先提分手？应该是我先吧，然后他就也蛮坚决说要分手的这样子。分手后还能做朋友吗？可以啦。算是你的专长，不就也没什么好不能成为朋友的、啊，是也没必要，就是搞成这样，你知道？英生自认有点感情洁癖，没办法接受另一半跟别人有亲密接触，随便抓几个刘书鸿的拍戏片段来瞧瞧，保证让英生一秒变醋头。你不是说不需要我报备行踪吗？但是我也说过，如果你有诚意的话，不应该让我无法掌握。那你想要怎么掌握？你说反的表情，那一刻希望时间能暂停。你去哪里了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不知道我会很担心你吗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子？你说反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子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拉扯你我间。我不想喜欢你了。因为我想爱你。在新加坡的那一晚，我就喜欢你了。Seasons change, it's true. Sometimes change is overdue. 我是少女没有错，就是那些心境是我少女没有错，但因为我从小我爸妈是离婚的嘛，所以我对爱情又没有到很公主，觉得啊组那个家庭就很幸福的，我觉得组成的家庭就是被爱的开始，所以我就觉得先谈恋爱就好。现在很多女生的道德观没有那么的，那我不能管人家，为什么管我男朋友？可是他是有些东西有些亲密的。对，有点难避免。那你会在意吗？还是就不看？会啊，其实会。我本来就有口水癖。那怎么办？还不能不演啊？看他要不要转型。各位男性，你们是不是觉得一开始就觉得啊、哦，这个女生很可爱，所以我相处久就觉得，哎，她这个不是可爱，是任性，是不是有这样的想法？是的话，请点头。对。要事业刚起飞的刘书鸿转型，用膝盖想就知道一切免谈，这刘书鸿只能勇敢断舍离，大方认了情变，希望往后的日子彼此都可以越来越好，往下一个人生里程碑走下去。希望大家可以就是继续支持郑英生。尴尬，大家要谢谢你了，谢谢了，谢谢了。
娱乐动新闻，孤独万岁，失恋无罪啦，报道。